至于新冠疫情是逐渐趋缓，这也让高铁计划开放贩售自由座车票，但是不卖站票。好，交通部和指挥中心是取得了共识，只是消息一出引发了议论，有人担心说这个人流无法管控，那么也有人担心等不到位置。对此，交通部长王国材指出，目前还是朝不卖站票的方向。但是会视情况例外处理。那么如果疫情好一点，才会全面开放自由座。至于非常抢手的国旅券，目前已经加码到了240万份，分4次抽签，中签率提高。下周2是第一次抽签，那么到时能不能够获得幸运之神的眷顾，请您多留意。高铁到站准备运送旅客，交通部规划高铁开放自由座，但怕走到站满人，暂时不卖站票。因为我自己很常搭高铁，然后我觉得如果开放自由座，然后没有卖站票的话，可能会造成就是大家上车，但是找不到座位，然后会变成大风车。我觉得政府的可能配套措施要再好一点。如果没有开放的话，好像我会有一种也是会害怕。买不到票，自由座顾名思义就是讲求先到先坐，没有特定的座位。目前交通部朝向人流管控的方向，原则禁止占位，但是例外处理哈。高铁公司我们也特别问他说有没有困难，那他们也在盘点哈，等疫情好一点，我们就一次自由座全部开放。至于怎么个例外法，交通部和高铁还会研议。只是如果开放自由座，假设采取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从上车第一站算起，座位剩多少，高铁要求旅客按照数量上车，就会有买了自由座却不清楚有没有位置的情形。如果有人没买到，却赖着硬要占用。如果要等，又要等多久？这些都得考验决策者的智慧。至于观光局加码的1000元国旅券，登记人数相当踊跃，交通部加码到240万份，同样采4次抽签，就是希望把1年8000亿的旅游花费留在台湾。随着疫情逐渐降温，大家离全面解禁也越来越近。华视新闻吴颂、李志健台北报道。